奇恩、品清，你们在哪？羊世界。羊世界，我们要喂羊羊喽 ，Let's go！ 耶！耶！好玩耶！哎，你带上次去那个妈祖庙的话，不能问。哎，我们现在在兔子区。兔子区，可爱的兔子。羊在那，它很多毛哎。你要去校区那边，你要从爱在羊世界，羊留下来，孔雀，我有喂羊过。小羊。爸爸过来。羊妹妹，耶，小羊羊，小羊羊，哦，弟弟，那边也有羊啊。黑面羊，他们都不会。母鸡，火鸡，它看不到了。水豚君，太凶了。小羊，公鸡会吃它关在哪里？闻了一下有牛，很臭哎。不是啦，只是它都不吱吱。那我觉得这个老鼠可能是吃饱了。小羊，过来吧。嗯？吃饱了。